我，别打。这孔阿六怎么这么讨厌呢？这样哪次吓我？开个玩笑嘛，别那么小气啊。谁跟你开玩笑？你看我不回去告诉我姐，让她进来揍你。哎，姐啊，今天别告诉你姐哦，今天。姐，我回来了。今晚买了什么菜啊？买了生蚝。这个鸡呢？这个鸡啊。哎，姐啊，今天别告诉你姐哦。包是捡的。那我给你做个生蚝包鸡吧。好。酱油、蚝油、吃鸡，加生子，多放进去。哇，六，你干嘛鬼鬼祟祟的？没什么，七七没在家。七在里面干嘛？倒入水面搞了一下。我这个菜好好吃哦。生蚝也好肥啊，姐。哎，七七，这个鸡怎么那么像家里面的？你老实说哪里来的？好你个孔阿六，原来是你抓的啊，难怪你鬼鬼祟祟的。